直接卖出去嘞，咱这白塔巷，咱所谓咱这条公司所谓员工所谓大头家大老板，已经有总裁，每一位拢当嘞，步步高升，得到人才，多谢，谢谢。有这个台湾人哦，这个不是门罗浮过江，因为过忝，伊不达着事宜都进城了。所以讲，伊想要今日哦，无做事宜还要喘。结果哦，啊看电话哦，看了我电话哦，听问啊，问我什么代志，我拜托有叫哦，过台人点着你的名，你年年都来。伊讲拜求，用我那大哥真的不要唱，就刚要看电话嘞。啊！刚看电话，给看一摆，我拜托，那么理事会点名你的。伊就问我讲，都电话，我讲。伊讲白塔哈。白塔哈，伊就 OK。我有一次。是一座，他就用我来做。对，我记得，好，会给平来，会平来，真的哦。所以我们给我们蓝天大哥一个掌声，鼓励好不好？那也谢谢我们的理事会哈，对他的这个疼爱。他刚才一句话是重点。什么重点？重情重义。我讲的哈。不，重情重义一重分秘。哈哈，好啊。来，因为蓝天可以上了很多我们的台湾的很大大型的综艺节目，胡瓜的节目啦，张飞的节目啦，吴宗宪的节目啦，碰碰啊，彭恰恰啦，许孝顺啦，很多啊，没有台湾也有一个名字叫碰碰啊，跟那个廖俊搭档啊，对不对？最近一直在录影，但是你过来新加坡一个月都不可以录影了。事先要讲啊！哦，现在我经纪人会跟我们讲，你知道吗？我最不乐的，他上了低沟梁的节目，哎呦，很难的哦，很难上这个节目，要排要求很高，而且要排队，要排到很多年的。哎呦，你好皮哦，真的！我趁他还没收山之前，赶快给他做一做，哪里搞？不然他什么时候要再出国深造，我不知道啦。啊，他可能又要出国深造了。你的祖先有保佑到你？国再来了啊！啊，国再来，这个是心态关系。心态不好，没错。来，很多人都期待模仿天王。对对对，那今天有模仿不？我那是八班，我有刮出来不？要直接先来还是打？不要紧的，你我看你不安的天，我给你两条就好了。安尼好。睡不 ？OK， 睡不？来。意思是讲你刮无辛苦听，两条就好。你不要是天，不是他很尽责的。一次能不能借我？高一就直接好不？高一就直接。啊，高一就直接来。高一就直接来。啊！模仿。白行无高义上最。哦，那我们高义就要给。所以这个是模仿蔡义德对不？啊，无啦，蔡义德，蔡义德是坐轮椅了，你笑啊！那模仿去看人家高义起来，你看无？弟弟，他我一个看了弟弟。啥？阿杰拉嘛，阿杰拉都有穿鞋。无穿鞋哦。无啦，伊只双脚翘起了，袂使穿。哦，所以这是模仿界的最高境界。要借问一下，你甲阿杰拉真正白嘛？哦，真正相反嘛，反啦！我问你，阿杰啦，吼，两只脚，几只脚翘的？这个，哦，这个翘的，你按照你这个你有翘的无？你这个敢那是歪的？有翘无翘啊？黑暗你都知。真是，讨厌我，我唔知啊，你也是这逼。他刚才跟我讲什么？大哥，你帮忙哦，你这是帮忙我是？我后边好你弄。我后边是要你弄。我跟你讲，模仿天王今天就看他了。我们的很多节目，台湾的综艺大哥大啦，他就靠这一套啊，这一套啊，闯遍台湾演艺圈，转台湾了，今天啊，很多人不知道他以前的，你想他以前的搭档是谁吗？哎，那个白云飞飞的，对，然后那个白云蓝天，白云啊，是因为有蓝天，然后他才叫白云。我不会骗你，我有独特的历史。我比较欣赏你了，他好像好色。他本来就是色。演戏耶。来，那我们要唱什么歌？来，李氏点的啦哈。OK。陶给点的哈，来个苗文的吉他啦。好，来阿杰来吧。苗文的吉他。好，谢谢。欧姐，台湾来的，超淡薄功夫对不？台湾人哦。台北旁边那个是靠北好像哦，我需要我走的爱修的花也比得我的摩机也摩机你都修出了无奈的心事啊！我的巴拉卡里心，我的巴拉卡巴里啊，为
呀，路多是新的地呀，我早就爱笑地挂下，不懂我的你呀，羞涩的奈的心呀。快乐之宝是是应该的，应该的。我从月初到现在都还没有被女人，怎么样蹂躏吗？不是，我跟你讲，强奸过。对呀、啊，你哦来了整个月了嘛。对呀、啊，对、啊。我跟你讲，新加坡有一个场所非常好，哪里、啊？野浪哦，辣行哦，50块包张醉包滚滴滴。哎呦，滚滴滴。公鸡是嘞。哎呦，我跟你讲。其实哦，你有没有去亚龙？我没有去。我唔相信这个月出来新加坡，你无想你袂见。不会。你得去一年。因为我出门的时候啊，我已经哦清洁做下了了。啊，去。那王雷，你有没有去亚龙？我跟你，我上班，咱只老大讲我手牙龟龟。龟龟、哦。新加坡野浪，我唔捌去叫过。哦。但是出了国，我无包。那你每次有问那些小姐 how much 吗？不，真的没有、啊，真的没有。如果现场的朋友要问这种问题的话，我们要有一点程度一点， okay. 不可以这样走过去就问人家 how much，、oh, 我们要文化一点。哦，不，你做贵了，给你做贵。我要七七八零八做贵啊，你做嫖客一， oh. 我做嫖客二，好、oh. 不、oh. oh. oh. ？哎，一百卡也塞了。不要啦。去换麦，我哈。